民众来花莲鲤鱼潭，想要来看红面鸭却扑了空。有，很可惜。对，因为台风天要来的，就是因为遇到台风才把它弄下来。主办单位把大型充气红面鸭泄气捆绑在浮台上，没看到的民众自嘲，还是有看到红面鸭的鸭皮。栏杆旁的鸭鸭模型也都用绳索固定，避免因强风倾倒受损。入口也贴上告示牌，因台风影响，活动暂停。鲤鱼潭的天鹅船业者已经陆续用小艇将天鹅船拖到潭边的避风港，业者从一早就开始作业，上百艘船陆续停泊，另外活动主舞台也陆续拆除荧幕等设备，大家在台风前先做好防台工作，等台风过后就能再恢复暑期活动。东森新闻黄一鸣花莲报道。